再慢慢来看听。啊，那你有听？我一条是输啊，一条咩？我无暂时无听到什么声，啊是讲迄个。你坐听，可能有听后壁。哎呀，会误传。因为我原本一开始想讲是阮囡仔的玩具有无？哎。玩具哦。对哦。对啦，囡仔玩具要安怎翕嘛是，哪有声？有一大部分都是那个婴儿车哈。那声音很多都从婴儿车。对，然后我就先把他的玩具啊，然后拢收起来啊。啊，你无人要算啊，无当啊算。你还要算？无法度啊，我唔知影讲迄到底啥是，到底是啥物声？迄声音就算讲真有种的，反正轻点，反正就。这歹讲。枪顶会捌去。枪顶。是厂长开的吗？对呀。Thank you.